你有没有好奇过，为什么这些演讲者、领导人还有博主录制节目的时候，能够这么丝滑的表达，但是你自己对着镜头一说话，怎么半天连一句话都说不顺？那其实这个答案很简单，只要我们把摄影机转过来，你就能发现其中的奥秘。我现在用的就是一个叫做摄影机提词器的这么一个方案。那很多知识博主、科技博主也都会采用这个方式，但那些演讲者还有领导人，他们有吗？其实你仔细看也是有的，包括川普就职的时候，他火力全开，当面羞辱拜登还有哈里斯。你仔细看，他面前就有这两块大的玻璃，从我们视角看过去，它是透明的，但是从他视角来看，那些骂拜登的话其实早就写在上面了，这是有稿子的。所以这样一看，你会觉得那不就是做了个弊嘛，把稿子念了一念而已。但是本质上，我发现念题词还是要经过很多的训练的。所以即便这个视频不能做到让你一看完就能变得丝滑的表达，但是我们希望从设备、内容还有后期这几个方面来和你分享一下，如何训练自己在口播的时候不出现卡壳，以及怎么克服它。如果你想成为一名博主，或者单纯应对一些直播、答辩或者演讲的场合，相信都能对你有些启发。那么我们直接开始。我们先从硬件设备开始讲，这个叫做提词器的设备曾经真的非常昂贵，要10几万一台。但是由于现代流媒体节目快速发展，还有我们中国制造的实力，当今你只要花上200-300块钱就能买到一个提词器。那这个玩意真的非常简单，它的核心部件真就是这么一块叫做分光玻璃的东西。那提词器的工作原理就是让分光玻璃倾斜45度，固定在相机前面，下方平放一个显示器播放文字，这样就可以把文字反射到玻璃之上。镜头前面的人能够看到反射出来的光，也就是上面的文字。那相机这边仍然接收正常过去的光，也就是拍摄你的画面本身。那像标准的提词器会自己带一块屏幕，用起来会方便一些。那如果你想用手机或者 iPad 来显示文字，你会发现把稿子放上去，提词器里面看到的字它全部都是反的，因为本质上我们看到的是一个镜面的虚像，所以需要你在手机屏幕上预先把它反向一下，再通过提词器的反射看到一个正向的文字。因此你会需要一些比较特殊的 App 或者软件来辅助你。那我们给你整理了一下，不管你是哪个系统下载这些软件，应该都可以免费来使用它，帮助你来正确的提词。那逻辑上只要把稿子复制进去，点一下镜像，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我们的棒读稿过程了。那我可以给你演示一下，假如我们没有经过任何的调整，直接按照提词器来读，会是什么样子？你现在看到的就是错误示范，我的眼睛正在看着这个提词器说话，但是不知道你觉得怎么样？有没有所谓的和观众交互的感觉？我想你应该会注意到，这好像不是很正常。你会看到我的眼睛在明显的左右移动，视线也并没有对着观众，也就是你。这一定程度上摧毁了提词器本身存在的意义。那这里会涉及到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提词器文本的行距和行宽，还有你拍摄的镜头的焦段，都会影响交互感。理论上，你最不期望遇到的一个场景，就是用一个广角镜头怼着你的脸，再加上一个超宽行距的提词器文本，这样你的眼睛任何一点细微的动作都会被镜头所放大。所以你采用个40到50毫米焦段的镜头，同时尽可能把提词器的行宽往中间收。那比如像我们这样，一行控制在10个字左右，这样眼睛的漂移会减弱很多，你靠你的余光就能读到所有的东西。至于上下的这个偏移，就是往上看还有往下看，我的建议就是你把你的视线落在摄影机镜头正中央上1/3的地方，这个位置还挺精确的。那因为你眼睛的阅读速度会比你嘴说的快，所以往往你在念这一行的时候，你的视线已经往下走了一行，那也正好就是摄影机的中心。那假如你真的需要表达一个情绪，我很建议你不一定需要一直盯着提词器，而是可以适当像这样把眼睛移开一下再回来，这会让它表达更自然，同时也会让你的大脑有个短暂的休息，能够更好的继续专注念这些稿子。好，那么现在我们剩下一个难点，就在于怎么翻我的稿子会读起来比较顺。那这里有不少技巧，一般提词器厂家会给你一个配套的蓝牙遥控，但是你把这个东西拿在手上会显得非常的奇怪，所以我不建议你使用它，还是使用一个常规的 App， 让稿子自动的滚动，这样你眼睛扫描速度能够保持一致。如果说你身边有朋友的话，那我非常建议你请他做到正好镜头不穿帮的位置，然后通过一个蓝牙键盘帮你翻阅，但是这样对你的心理挑战会比较大一些，一说错会压力很大。那如果说你没有朋友的话，哇，那挺悲伤的。我当初在英国念书的时候，的确有很多时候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录的。那我会用的方案就是把键盘放在地上，用脚来翻页，往往是用脚趾头按空格键暂停，然后再播放。那我的唯一忠告就是不要用机械键盘，不然噪音会非常大。所以提词器的弊端真的非常明显，如果你不正确的使用它，你的念稿感会非常的重，很像一个人机或者 AI。所以这时候你需要把控好你说话的节奏，精准的表达你的内容，这里面也有非常多的技巧。
内容会直接影响到观众对于你语速的接受程度，还有情绪和节奏。那比如说常规的新闻播报，主持人每分钟说话的字数差不多在250个字，但是如果我用这个速度来和你说话的话，你现在一下子就会觉得太慢了，这听起来非常的枯燥。所以常规的自媒体的内容节奏会更快一些。像我现在说话的速度，基本上在每分钟300到350个字，而大部分博主的语速也都会控制在280到320个字这个区间，可以拉高信息密度，又不至于太快让观众听不清。你自己练的时候可以用这个语速来参照一下。但在这样高速信息输出的时候，你会发现我自己会很容易进入到一个叫做脑雾的状态，就是念着念着不知道我在念什么了。产生这个现象主要有2个原因，第一是因为你一直在高频的说话，本身换气的时候就会让你呼吸进来的气减少，大脑自然而然会有点缺氧，所以会导致你说不清楚。第二就是很多人往往对自己的声音有羞耻感，念多了以后就会非常在意自己的发音是否标准，经常去纠正，而不再注重内容上面的表达。那解决这2点也非常的简单。第一，也要让自己的嗓子处在一个天然比较舒服的状态。那我自己的方案就是喝一些温水。那当初去1818黄金眼学习的时候，主持人老师也教过我们可以稍微喝一点点酸的东西，开开你的嗓子。那第2点其实也很好解决，我们要明白脑雾的产生是因为反复念一段话产生的失焦，就像我们看一个汉字，你看久了你就不认识它了。所以如果你念错了某个字词，千万不要回到段落头再念一次，请你直接从上一个字或者上一句接着往下念，这样的话会更顺一点。但是如果你持续念不顺，感到非常焦虑，我很推荐你停下来玩1分钟手机，然后再继续。我们得清楚，我们不是播音员，不需要一字不落，我们停下来没有问题。在念稿的时候一定要接受不完美，不要在这种时候做强迫症，不然会使你非常非常的痛苦。那如果前面这些技巧还是会使得你在提词器前面很紧张或者非常木讷，和你正常说话的状态完全不一样，那我们还有最后一招，就是干脆采用无提词器的念稿方式。这不用提词器其实不是一个缺点，海外有好几个很大的博主，他们的录制习惯就是这样的。那比如说 MKBHD 这个黑人小哥，他就是喜欢在摄影机下方放一个电脑，写一些思维导图或者简单的稿子，并不具象化到每个字，然后只是看一下对着镜头表达，看一下对着镜头表达，这样来回重复。虽然听起来信息密度没有这么高，但是相对来说它的人味儿，就是这种真实感会更好一些。我自己现在有的时候节目也是这样来录制的。反正不管哪种方式，你只要把自己的心态调整好，我们一定可以完成口播的录制，哪怕磕磕绊绊，这没有任何的关系。接下来我们将进到后期，去掉我们这些愚蠢还有尴尬，让我们的口播听起来无比的丝滑。通常在剪辑这种讲话部分的时候，我们的技巧并不是看着画面剪，而是看着下面这个音频的波峰。那假如你看到2个波形几乎是一模一样的，你就会知道，哎，这里我重念了一遍，也能迅速挑出哪一段是最终正确的版本。但是如果你只是简单的把这2段给剪一刀，然后拼起来，你会发现，虽然话是顺的，但是总感觉怪怪的，因为你有这个什么乱七八糟。好了，再来。这个叫做气口的东西非常的烦人。那在音频波形里面，我们也可以看到吸气大概长这样，呼气大概长这样。这玩意在行业里面是被大家深恶痛绝的东西。那最理想的修剪情况当然是把前半段这个呼气和后半段吸气正好都在停止的时候给剪掉，这样2句话就能非常自然的拼在一起。但如果有的时候你需要话赶话，那么会有个规则，就是优先剪掉吸气，再考虑剪掉呼气。因为吸气是一个非常短暂和急促的，听起来相当明显，那呼气则会持续时间更长，而且更容易隐藏。哪怕剪上这样一刀，加上一个小小的建议，听起来也会平顺很多。还有一点非常重要，我想提一下，就是任何拍摄前期这种讲话的过程之中，请你一定要录制额外的一段10秒钟的环境声，就像这样。没有任何别的声音，这个叫做 room tone 环境音。这样在衔接2段话的时候，有时候真的需要顿一下来释放一个情绪。但是如果直接留空，像这样，那 Tim 是你遇到过最好的老板吗？是，声音听起来是突然截断的，会非常的突兀。但是如果你底下垫了这么一条提前录制好的环境声，在空格的位置，这个衔接听起来会变得丝滑很多。那 Tim 是你遇到过最好的老板吗？是。那与此同时，如果我直接这样剪辑，画面上就会产生这样疯狂的跳切，看起来很难受。那最简单的方法，我们影视飓风会用的，就是把后一条的 talking 这个讲话的画面放大，通常我们会放在1.33到1.6倍，这样看起来像是另外一个机位给我拍了一个特写。
但其实只是同一个机位的素材裁切了一下，但是这一个裁切真的很有用，能够极大的隐藏跳切。那有的时候如果真的出现2句话动作差异特别大，接不上，那这时候我们会采用盖一个 B-roll 的方法，也就是我所叙述的内容对应的这个画面，通常叫做 B-roll， 把它盖上去之后过渡一下剪辑，这样不论是内容还是整体讲述的这个信息量都会变得更多一些，也会变得更加丝滑。那说了这么多，其实这些技巧都更适合我们做这种叫做叙述类的节目，就在镜头前面讲话的内容，它需要你不断的练习来精准的表达你想说的东西。那另外一点就是稿子直接决定了你最终的结果，如果你稿子不好的话，你念得再好也是很无聊的一件事情。但是还有另外一种类型，它不依靠稿子，依靠你的个人魅力，就是实时的这种现场类内容，比如街上拍摄 vlog 或者很多博主的街头挑战，这都是现场类内容。这种过程之中，请你记得一定不要把念稿的这一套移植上去，用逐字稿或者过多的设计，会使你整个表达都变得非常的假，这是观众最不喜欢看的一件东西。所以无论是叙述类还是现场类内容，接受真实的自己，用真实的状态去表达，这是最好的解法。互联网上你面对是千万真实的观众，任何你一点点的情绪，别人其实都能看出来，所以做你自己，并且表达好，这就够了。所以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可以对你有些帮助，也欢迎给我们点赞、转发，发给你别的有需要的朋友们看一看。那么我们下次再见。